乡亲啊，继续来看云林西里福田宫的社口马花后到厝，也就是花到祖庙家己铺子的配田宫来进香这个传统，已经有100年的历史了。今年是5月初4的透早6点正式来展开，绕境4天。5月初6的暗时到配田宫来主驾，而且伫暗时11点来举行着祝寿大典。5月初7的透早5点启程回到福田宫，欢迎大家做伙来到闹热。 起马炮一响，社口马就要开始进行4天的进香行程。西里福田宫社口马到后主配田宫去进香，这是云林甲嘉义地区一年一摆宗教的大代志，真个信众甲镇头拢来参加。我社口人，我带糖，我下愿啊，为着囡仔迄条。 买迄条下愿转来顺养呢。西里社口马为311年前为破主配田宫分灵到西里福田宫进香的传统已经持续有100年以上。福田宫嘛特别感谢所有信众甲团队热心的参加。咱这条香路嘛超过100年以上，非常感谢咱团队所有的人员，逐年拢遮热情、遮用心来护送妈祖。 这项传统的宗教活动，唔但联络2个宫庙信众之间的感情尔，嘛传承宗教文化意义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。